大家好，今天我要教大家如何在小米17 Ultra 上开启真正的120赫兹 LTPO 显示屏。首先打开设置，接下来你需要向下滑动，直到看到显示与亮度选项，点击它，然后向下滑动，找到刷新率，点击它。现在如你所见，你需要选择自定义，因为默认选项是根据场景自动调整的，你需要选择自定义刷新率并设置为120。现在你已经用 LTPO 固定在120赫兹了。我的意思是，关于 LTPO， 我觉得用户其实不一定非要用 LTPO 来实现这个，确保 LTPO 已经开启，选择默认选项就可以了。希望对你有帮助，再见。